今年是享誉世界的华人歌星邓丽君小姐60生辰纪念。邓丽君文教基金会为议员邓丽君小姐生前未到祖国演唱的遗憾，5月在北京举办巨星耀北京邓丽君纪念演唱会。深受邓丽君音乐影响的嫣然天使基金创始人之一的王菲女士也确定加盟此次演出，并将演唱包括《清平调》在内的3首歌曲。我们在几年前呢，就有一个也有一次合作那时候谈，因为刚好。王菲她也有一个在商演，所以我们就没有打扰到她。那这一次呢，她刚好也有时间，所以一口就答应了，非常我们谢谢她。这次在讲我们对其他的歌手，整个的歌手，我们这一次有12组人，他们是非常都是有这个公益心，所以每一个都不收酬劳的，这一点在我们来讲非常感谢他们。据悉，邓丽君文教基金会首次携手嫣然天使基金展开联合慈善行动，捐赠100万元人民币，为贫困家庭的纯恶劣患儿做医疗救助，以及800张演唱会的门票用于慈善义卖，所得善款将全部用于2013嫣然天使基金天使之旅的医疗救助项目。